你明天要不要上学了？你告诉我啊，还在看？你看到什么东西了？啊啊啊！你要这个东西干嘛？啊，叫你睡觉你摸这个干嘛？哦，躺下叫我给你刷牙是吧？哎呀，太可爱了！哦，真可爱！哎呀，这个小可爱还讲卫生，好，我们来刷牙，给这个讲卫生的小姑娘刷牙。这个是硅胶软毛的，不伤牙龈，这两个都是通用的啊，都可以用。少来点牙膏清洁一下。宠物的牙膏都可以食用的，这个把里面大牙也好刷，这犬毛通用的，小门牙刷一刷。这边看我们七岁的小门牙刷的多好，姑娘刷好了，快点去睡觉了，我们要开始玩了，小朋友真好。好的，晚安宝贝，睡觉吧。静君，你住在这边干嘛？老婆要生了，快过来安慰一下。嗯，对，嗯，亲一亲，对，嗯，坐下，嗯，陪一下，哎，陪陪老婆啊，不动，不能动她，往这边坐，哎，就坐在这边，哎，慧慧马上就生了，对不对？马上你的孩子就要出来了，对不对啊？哎，一个人听话了，长大了，听没听到？啊，不要激动啊，马上要做爸爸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哦，是呀，我激动了，激动讲话了，做爸爸就长大了，哎，要更听话了。哎，以后不能跟孩子打架啊！哎，也不能跟孩子争吃，我不能弄老婆，老婆要生了啊！别激动，要做爸爸就开心，是不是啊？是不是？声音大一点，哎，给大家报个喜，哎，金军呢，孩子马上要出来了哦，给大家哦，谢谢大家的关心，哎，好。你两个昨天谁去过虫呢？哦，邱老师去过了。好，小手放下，哎，放下。那今天应该谁去虫呀？儿子去，人家金军手已经举起来了，对不对？金军知道的啊，举手啊。好，那金军小朋友，你到小雨堂去，往里面去，让儿子去虫。哎，趴下，嗯，给你去虫，真乖。哎呀，这小乖乖趴的真好。掸开毛发，滴到皮肤上面，只需一滴，内外同时搞定。每个月一次，内外同趋势和秋冬季节用。洗澡前后两三天用更好。拴住背，一条滴完为止，最后一滴没有了。建军，今天你俩在仓库里面是不是又干架了？是呀，谁先动手的？今天是他先动手的吗？啊，是呀，你也干不过他，你整天逗他干干嘛呀？啊，今天谁干输了？告诉我，又你输了，活该，整天逗着人家去干架啊！今天你俩又为什么事情干的？告诉我一下，又为这个宝贝灰灰，哎。他就看你媳妇的，是不是啊？啊，媳妇不能看吗？啊，就不能看？整天为这个灰灰，再干架我就把你两个全部的就做掉了。我告诉你，一个也不留了。哎，你跑干嘛？啊？你哎，你拿这个剪刀过来干嘛？啊？哎，拿着剪刀干什么？把他做了。哎，用剪刀，哦，把他给做了，是不是啊？啊，把你留下来，对不对啊？啊，啊，求我把你留下来啊！都做了，整天都为这个灰灰干，啊。全部做掉了，马上送给医生去做。